涉爱河到终成眷属。啊，的确是这样的。我们今天这一对委托人啊，这个主人公呢，也是在舞厅里面相知相识。对。一起的安慰天使就是我国的著名影视演员盖丽丽，掌声有请。你好，很长时间没有湖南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没有，其实老来，每年都来，而且去年来了两次。对，有来参加过我们的。下雪了，那洁白晶莹的雪花就是冬天的使者，悄悄地从天而降，来到人间。瑞雪兆丰年，它带着金秋的收获，带着新春的憧憬向我们走来。我们一起走进冬天，雪还是那样的雪，风还是那样的风，但是我们的生活却蒸蒸日上。我们走进这样的冬天，走向1996圆满的终点，走向辞旧迎新的起跑线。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晚上好。晚上好，朋友们。第136期综艺大观又和您见面了，欢迎大家的光临，欢迎您的收看。那就让我们在一起，在一个冬天的周末的晚上，共同营造一份温馨，分享一份快乐吧。这个时候啊，北国已经是千里冰封，万里雪飘了。从东北的大雪地上走来了一群姑娘，她们用青春的激情为大家献上吉祥的祝福，用五彩的手绢儿向我们展示雪花飞舞的景象。
好，哎呀，太好了啊！哎呀，好大的雪哟！啊，这雪兆丰年的，知道这雪是哪儿的雪吗？这是哈尔滨那边过来的。我这青云湖来了，青云湖养俺来了。月落大江，涛声依旧。昔日的天险胶平渡口。介绍一下我。训练的千百个日日夜夜，体现了他们顽强作风和大无畏精神。现在他们将穿上他们的防火服，让我们给他们数数读秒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、九、十，谢谢他们。现在消防战士们已经全副的武装奔赴了火场，我们再一次感谢他们精彩的演练。好，我们的节目呢继续往下进行。哎，这台上怎么还剩了四套消防服啊？这王刚是这样，这是我特意让他们留下来的。为什么？我想请几位现场的朋友也来试穿一下，让我们都增加点防火意识，好不好？那好啊，这就叫请你参加呀。哪个朋友有兴趣？上来了，有兴趣？好，请您好，即兴的，这是即兴。还有一位小姐，好，欢迎你，谢谢。还差两位，我们还有小孩。等一等，我呀是综艺大观忠实的观众，谢谢您。每期综艺大观我肯定都看，但是今天我想代表我自己，也算代表全体观众，给您也给综艺大观提个意见。提吧，欢迎。请你参加这个栏目，每次都是我们观众自己上来穿着消防服做游戏，而王老师您总在旁边做裁判。今天我想请您一起来跟我做这游戏，好不好？王刚，你看你人缘多好，你就跟他比一比吧。恭敬不如从命，谢谢你啊，谢谢你。那么还差一位啊，还差。既然他要提出来跟王刚老师比，那我就对，剩下第一位，我想周涛是当仁不让啊。我把自己也搁进去了，对不对？那没问题，那咱比比就比比吧。比，请一位裁判吧。裁判，咱们请一位。这有一位消防队员。哎，好，来，咱们先各就各位，准备。谢谢，好，朋友们，首先我代表全体消防战士，对大家给予我们的鼓励表示衷心的感谢。我们刚才虽然动作很迅速，但是我们觉得还很不够，我们一定继续加强练兵，为保障人民生命财产的健康贡献我们全部的力量。现在咱们看他们的比赛，咱们大家给他们鼓掌加油，好不好？听我的口令，预备。